在家体验电影院的感觉吗？早安，我是今天要跟大家分享100 T2 投影机，颜值超高，携带超方便，不用插电可以续航2.5小时。手提把可以带着爬爬照，也可以拿来当支架做使用，再也不用拿买了也没看过的书来垫高投影机了。遥控器可以一键对焦，除外还可以萤幕对齐自动避障，超级方便。里面还有支援 Netflix、YouTube、Spotify 等影音平台，还有抖音哦，还可以连 Switch 跟 Steam， 也可以连接手机，拥有大荧幕打游戏的快感。超念口在旁边的设计，让你坐着看、躺着看都不是问题。100 T2 投影机推荐给大家，有兴趣的都可以去左右链接看看。吃喝玩乐找卡口。今天先这样。